大家好，我是矫正小王，今天过来安装一个红利的空调啊。遇到一个特别奇葩的事情，看看有没有网友遇到过的啊？看看各路大神有没有遇到过的。这个空调是个挂式的啊，内机已经安上了。到安装外机的时候出现问题了，很严重的问题啊！大家看这个机器型号 KFRD52W 啊，说明这个空调是冷暖的，而且是个两批的 52W。然后外机重量 6.6公斤，制冷剂 R410A 680克啊。看这些啊，看似都没啥毛病啊。410A 的冷媒，然后我刚要加 410A 的冷媒，准备拿上来的时候，突然发现什么问题？这是角阀啊，角阀上面写的本机采用 R22。他当时写410，我还纳闷呢，一个定频的机器，也不是说大品牌，哪能用410呢？格力的定频的有用410的啊，它如果是变频机用410的，这没什么话说啊。我当时还纳闷呢。然后22的冷媒我都拿上来了，一看这写的410，我正准备下去要换22的，然后一看这个地方写的 R22，关键是看哪呢？看这个夹伏嘴子，这夹伏嘴子这个地方是个小头啊，小头很明显是22，如果是410的，这个地方是个大头啊，是粗的啊，而且它这个铜管是6个12的，正常410的一般都是6个9个的铜管，它是6个12的，所以说这个机器这个商标啊。一看不是后贴的，这个机器也没多少年，也就4、5年左右啊。这商标都原厂贴的啊，这么奇葩的事都能干出来啊！这是写的 R22，这是写的410，我靠！所以经过我的判断，我觉得应该是22的啊，因为这个夹伏嘴是22的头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过这么奇葩的事情啊？这种奇葩事我也是第一次遇见。如果翻新空调的，有可能自己贴的贴错了，但是这个并不是翻新的空调，是这原厂的原装的，当初用户买的新的。拆的时候把符都放了啊，阀门都没关，一点符没有，用户自己拆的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这么奇葩事情？有的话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咱们一起探讨。一会儿就给它安上，加上22的冷媒，看看到底能不能制冷啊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